牧师、贵牧师，咱福国教会兄弟姊妹，大家后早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真欢喜这个机会来到这个所在，甲大家介绍，阮新老病院遮所做一寡事工吼。咱开始之前吼，咱先看一个微电，差2分钟左右，我头讲5分钟啦吼，咱先看一个，看大家较注意一下吼。我不想动了咯，我吃饭了，我吃饭了。对不起呀，我看你吃饭不？我吃饭了，我吃饭了，就，对不起了，你吃饭不呀？我是吃饭了，我吃饭了，我吃到这个西北街头嘛，接幸福金牌戏啊！咱甲这介绍，咱看下前方，因为时间的关系吼，我无多讲事，我快快咧。来，咱就要开始吼。观众兄，我实在是真感谢咱的长老吼，后一场，咱的秀珠姐吼，有这个机会吼，来看后一场时间的关系呢，会甲咱有这个机会，咱来咱教会做这个事工吼。即摆是真简单来介绍，即摆观众兄吼，咱的失业人口是真多吼，差不多每4秒内底就一个人。咱台湾吼，即摆全国差不多24万拢就是即个失业人。你若说年岁愈济吼，你就会得到迄个失业。咱看后一张。咱有啥这差别？就是讲，咱的困头，咱的读壳吼，差不多是安尼啦尔，就是讲，你的困头有。不过你若说你着失业时，你着愈来愈退化，剩着产量拢会食起来，差不多100公分啦尔。这差别吼，就是讲，你若说常常袂记起，可能你就是想袂起来，你就是可能有失业问题。你若说常常做怪提醒，你过记起，你就毋是。这是一个真简单的一个甲你分别。当然啦，你若做这个问题吼，我欢迎你会当来看我新老病院的心经内科，还是看阮的迄个神经内科医生，会当做一个诊断。我是真希望讲，你做这会当有较侪人会当知影讲，你若厝边隔壁亲戚朋友无知，会当感觉讲，怪怪时阵，你会当较早回来病院，较早做治疗，较早发现。我看后一张，真简单，有一个10大症状，你直接试就会使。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直接较紧讲嘛，嘛一直按下去。总共有10个吼，你若感觉这怪怪的时阵吼，你就当请因来阮病院吼，可能伊的性格有来真改变，还是讲黑白物件黑白放，还是讲阮一个长辈吼，伊就是家己迄塑料袋，你看迄塑料袋用了，咱就家收起来。伊家己的塑料袋吼，放到规世界，放到因兜冰箱内底拢是塑料袋啊，就是一个阿婶吼，伊去买物件，伊就家己迄个卫生纸吼，收着去买，买到因兜规个橱仔内底吼，毋是干一间尔。因的房间内底拢是卫生纸，因为袂记起，伊就直去买吼。所以讲你若做这10大紧张吼，麻烦你着甲因提起，请来阮病院，阮来做检查，咱较早甲伊治疗吼。咱过来后一张，甲大家简单介绍，头拄真感谢无数人讲吼，阮其实是阮新老病院，是咱台南市唯一是办卫福部一个计划，这个计划吼就是迄失智症的社区服务计划，伊的目的就是当早期发现失智症，能够延缓咱的这个病程吼，咱的失智的长辈。甲病人家属吼，会当得到这个照顾。阮的对象吼，就是敢若轻度失智症或者是极轻度的失智症，会当来参加。阮103年就开始，咱今年是才开始来咱福国教会后一张。阮即摆是吼拜3来咱福国教会，拜5吼来咱活动中心。阮拢是早起8点到11点办这健康促进的活动。这目的就是讲咱这长辈吼，因为当甲伊延缓、甲伊控制好，摆愈来愈歹安尼。我看后一张，简单来介绍，这是咱的富国活动中心。搁后一张，这是咱教会，真感谢。我今日来这是特别甲大家感谢，亲安讲有这个机会来这，实在真感谢无数咱台湾兄弟对阮的支持吼，咱好的环境。搁后一张。感恩阮这是专车接送阮会去因兜，甲因接来咱遮。阮是用个富康巴士，完全拢免钱，因为这是为了保护咱这个经费。阮病嘛，甲阮兜赞助。这后一张，这是阮会甲因送的，因还佫一个册包啊，佫有联络簿，阮有个案管理师专门来照顾即群人。佫后一张，阮这是因为到时嘛，甲因布置。咱楼顶，咱的楼顶到时我嘛甲因布置，甲真舒适。后一张。阮即摆这是头脑体操班嘛，阮特别请阮病院的职能治疗师来甲因上课，好互大家会当较活化脑袋，会较袂愈来愈歹安尼。后一张，这是阮上课的情形吼，甲因精打细算头脑体操班，大家算啊做欢喜的，拢甲因上课。后一张，这是因咧做猴年的卡片。后一张，这咱实在有特别记个哦，你看到这
这样哈，啊，佫是阮来合唱音乐班哈，啊，阮古年咧，咱富国活动中心咱有办咧合唱发表会后一场，啊，阮这是阮再看下一张，啊，阮今年吼嘛是会继续，啊，阮即摆来讲下一张吼，这是咱教会老顶吼，来薪火相传，吼，甲摆架活动啊，后一张，吼，啊，这是迄个体能律动帮忙互升迄个锤球，好，下一张，好，啊，这是阮嘛要去因兜甲伊联谊，啊，阮一个阿伯吼，伊真爱下棋，阮就陪伊佚佗。吼啊，一个阿嬷爱打麻将，我嘛陪伊佚佗，互伊欢喜安尼。好来，啊下一张，啊这是咧咱下底吼，阮的庆生会，大家来遮做欢喜。啊，咱教会设备有时有讲，我今日来遮做礼拜，我做享受的。上主要是做水的教会了，咱上帝来咱遮是来做享受的，是来做感谢、做稳定的。咱看一张，好，这是阮送互因的，每一个人参阮的中会拢家一个活动纪念簿吼，专属的，一人拢伫内底，好，看一张。啊，这是阮的教学，阮每个月都会举办教学，所以嘛真欢迎咱在座的看弟姊妹，你若种有兴趣，会再来参加阮的照顾者教学。讲你当不要让去照顾者是弟兄会吼，啊吼支持团体，大家当地方互相吐苦水啊，大家互相支持，甲因鼓励，啊看一张，吼啊这是阮也去因兜出来甲因拜访，甲因关怀，啊后一张，吼啊这是阮嘛去因兜吼。过来一张，啊，这是阮嘛四个介绍，啊，我今日来遮就是来遮介绍，大较侪人知影，实体怎样甲伊用，怎样甲伊照效果，好啦，后一张，吼，啊，这是咱去教会啊，后一张，吼，啊，这阮若做到表白，啊，政府嘛阮互鼓励，啊，后一张，吼，啊，我即摆甲大家讲就是4月20号，即礼拜下拜三，阮的教会就是来遮，请阮的迄个声音内的董景辉医师来甲大家。讲这个课，啊，所以你若做有兴趣，欢迎你来阮咧赠送精美小礼物吼，啊，拜托你若做伊个，咱请你来，阮医生看到做好诶吼，来后一张，啊，阮嘛这是迄个，阮今年嘛预定吼，要6月26号来咱教会，我会邀请因阮遮中会，因嘛真感谢大家有这个会来当来遮，所以我会请来遮参加咱的教会，爱咱来唱一个经典后，佮甲你分享，互恁大家。啊，我第来想我上不忙的是讲，这个中会互来教会，有啥来咱教会，我希望会当邀请来咱教会，会当来咱上帝。刚才享受上帝听堂，安尼以上报告，感谢大家。做用心吼，知影讲伫教会是除了锻炼咱遮的中会是，实在是做嘛好消息嘛，会当伫中间吼。啊，咱的遮长照乐智班内底有咱的牛牛妈吼阿嬷，啊，佮有一个小女阿嬷嘛，捌伫咱遮咧礼拜，因拢是已经信主，啊，佮有其他的人，因伫遮有感受迄个氛围吼，啊，伫遮得到好的照顾。啊，因为咱的讲师吼，咱的迄个新楼的健康讲座的讲师吼，那个清慧社工在最后面，因为他已经来了啊。那我们今天的家事分享跟庆生啊，我们就自己来看。庆生我们留到下个礼拜，吼啊，咱伫遮就是感谢上帝，吼咱有真好今仔日，吼咱的贵母叔吼，姜还是老的辣，因为有足侪生命。三代拢无输的家庭吼，所以有迄种的特别的感受啊，所以咧甲咱分享的时，咱就足浅足清楚，所以咱今仔日逐个目睭拢足紧的吼。啊，回去若要看好消息电视台，嘛佫有新安讲的 APP 吼，咱会当下载，随时就是目睭紧，面无臭臭，面佫有光吼。好，感谢。